懂，托文爱道啊，道必然会啊，修己弘道，积德行善。四十二种经来的，噶唔就是安尼甲人讲呢？真正咱爱专心啦、啊，按照佛陀所说法啦、啊，修好咱这个字啦、啊，按照一条路行啦、啊，一条路就是最大条的路，所以人人是不是心？有修在我们的字也无，是不是有按照这样的道去行也无？我们要试试，多问心，问我们自己的心啊，无量易经啊，就是这样，要我们把心顾好好修行啊，最重要就是这个心，心若过得好来，那么咱学佛啊，未去予伊偏差去。所以无量易经啊，在安尼讲啊，天人从马吊泥书啊，道方德相混一切。咱学佛学道啦，都要依教奉行，按照佛陀的教法啦，咱要滚滚服用这个道啊，才会当修足咱的心灵。所以道方，这个道方啊，道之化人如风燕草，亲像风啊，一吹来呢，啊，草啊，就随着风安尼吹来，规排呢，都安尼直直啊，软软啊，安尼直直飘落去，啊，一波一波直直过去，真水哦，这就是。譬如啊，譬如讲，道德的风，那会当，对啊，安尼，这花草林啊，风一飘来，随着迄个方向行，就亲像伫咧教育共款，看看咱的礼节啊，礼节就是咱的道理啊，所以呢。如风燕草，这就是咱所要学的道。按照安怎教，咱安怎行，表达出来呢？就是迄个礼仪，礼仪在咱的修行过程啊，嘛是真重要啊。在什么款的环境？咱是什么款的教育？啊，咱都表达什么款的礼仪呀？咱学佛者也是爱安尼，怎样过去？唔是咱所要追求的。咱现在了解啦，了解了人生啊，苦集灭道。了后呢，咱爱追求，都是安怎行？周围啊，道理环境啊，安怎来改变这个大环境啊？就是呢，咱修行应该呢，安怎接受，安怎修持，这就是修行的方法。所以讲。道方德相，这个道安怎教，咱都要安怎来接受。佛陀所教育的，就是要清净咱的心，
道，就是静心。咱原本的清净的本性，这条道路呢，安怎样会当直头到佛的境地？过程呢，必定爱甲心灵啊，贪嗔痴爱完全的清除啦。所以这叫做德相。会记得无？这是一个故事啊。阿难问佛讲啊，佛陀啊，有时阵啊，行对迄个花丛的所在过，正真多的芳花啦，一阵的风吹来，哈，闻到足芳的呢。那、啊、但是佛啊，这个芳味我知影。是因为风安尼吹来，顺风送这个香味来。不过世间呐、啊，唔再有逆风啊，一个会香的物件啊无。那佛陀都讲有啊，有一种的香呐、啊，逆这个风呐、啊，同款伊也是会香。哦，阿难就问。到底是什么款会香，会当逆风，也阁会香呢？那佛陀都讲德啦，修行，迄、那个修德呢，不管伊方向安怎会吹，这个德香啊，还是同款，会当四方八面呐、啊，都拢会当闻香。这就是德，所以德相啊，所以咱在凡夫的时，心无定法，好的呢，咱也该学啊，咱都是真好；无好的呢，予咱起一个动心嘛，那真紧呢，咱又是个受误障，这就是凡夫不定心啦、啊。要那成就来呢？那这个德相啊，都会当通分一切，不管伊方向走伫倒一边，同款都会当得到迄份的香。所以道方德相分一切，这爱看咱修行啊，咱到底是不是无定性啊？好的时发心，无好的时起念。是不是会安尼呢？好、哦，那安尼咱都爱注意咯。咱必定爱，把这个德所受的教育入心，然后呢，咱也阁会当将咱了解的呢，阁再来去教导他人。那安尼呢，就是德相啊，会当分析吼，自觉觉他自度度人呐、啊。这叫做道德的香气，吼、哦！那天人穷马钓鱼书啊，这个钓鱼，钓鱼啊，就是佛十好之一啦。钓鱼书吼，天人书，钓鱼丈夫，这拢总是佛陀十德内底啊之一，吼、哦。所以讲，爱记大丈夫的力量，爱有这大丈夫的力量啊！二零说一切种种诸法啊，调伏一切众生，因为众生刚强啊，难调难伏啊，咱要调伏众生啊，必定爱记众呢，有真大的力量，好亲像。训授的老师啊，不管是
好啊，师啊，真领袖来到这个训练的老师的面前，拢乖乖乖，记性佛陀啊，对啊，因缘众生中，众生的心性啊，就是最刚强，唯有佛啦、啊，有法度好调伏，《法华经》内底。咁就是也有安尼一段文呢，佛陀讲经了后，期待《法华经》啊，爱有人会当流传落去，希望伊个弟子有人会当起来承担。弟子中呢，无人敢，确实呢，他方的菩萨来啦，那有弟子啊。知影佛的意思啦，起来就向佛陀讲：佛啊，阮有想要传，不过阮惊。佛陀就问讲：啊，恁是惊什么？娑婆世界众生难调难伏，真刚强，我惊伊无这个力量，好来调伏阿弥的众生。这大家人呢，起起伏伏啊，发心用意行心难，尤其是呢，一个比一个的心性，搁再较刚强，搁较难调伏。有时阵啊，那想到这段呢，我嘛是真惊呢，吼！到底呢，大地因缘众生如何教化呢？所以讲，要调伏众生，唔是遐简单呢，要有大丈夫的力量，那才会当说一切法来教化吼。那这呢，调伏一切众生，令利果位，众生的功用，都是心内有果位嘛。他妈真啊，气啊，顶顶呢，真无好诶习气吼，真歹调伏。啊，都爱用种种诶方法啦，啊，看看来说服吼，调教，这爱亲像呢，调艺师同款诶智慧力量，这是啊。知影咱安怎样来调教众生，必定呢，咱爱自我调伏，咱家己内心呐的本性，嘛有真侪难调刚强的习性啊。所以咱想要调伏他人呐，爱先把家己的习性调伏好以后。调伏了呢，咱才有法当头去调伏其他的人的习性吼，这都是修行啊，定那完成啊，那力在成就。所以的啊，修行咱的心态无量义经呢，是因缘啊，一段一段不断呢。希望我们的心可以头接纳到这佛陀所教化那个心内所保护到的法，这佛的心就是要调伏众生心。所以下来《法华经》这段文我们前面讲过去了，如来啊已经呢开始讲这个妙法莲华经了后啦，这绝大圣法吼啊了后，妙光法师呢开始接这个法啦来教化，不管是不别地主或者是不王主，一一呢拢很成就了啦吼。那文殊菩萨啦，甲弥勒菩萨讲啊。精进的，他就是会当早早成佛啦，会当早早成就。海大呢，因为佛陀讲啊，人人本具佛性啦，
只要咱呢平时有这个信念，平时呀、啊，咱也是同款呢，伫咧恭敬众诸圣君，同款呢，分分功德，分分积德啦。只是呢，咱内心啊，迄、那个贪着利用啦、气敌。一种供养过去的诸佛众诸圣君，敢毋就是早都会当成就呢？就是因为呢，咱也够贪着利用啊，所以呢，才成就的时间都拖长咯吼。前面讲的，咱也也够会记哩啦，那咱都知影讲。诸佛菩萨教化众生啊，用心良苦啊！文殊菩萨、弥勒菩萨呢，为了要好释迦佛这场的法会啦，会当真顺利，人人起恭敬心，那依道修教，修持弘道，为着要安呢，所以。在那个环境中也互相扮演的契机和动机者，所以下面这段文讲，你是文殊师利啦，以大众中欲众善处疑而说其言，证明咱拢知啦。那个救命菩萨呢？就是弥勒啦，现在的弥勒，那位妙光法师呢？妙光菩萨就是现在的文殊菩萨。文殊菩萨把这些事情交代清楚了，现在又下来，就是用众善处疑，证明呢，当行的文啦，就是这样。甲咱讲过去，啊，因为这是大乘法啦，这个文呢，讲了后过去呢，惊大家人袂记哩哦。搁在中宣呢，用这个基文，这个文句啦，安尼呢，过来甲咱重复一遍。所以，初相有几啊项啊，也稀有吼。怎么过落来这段呢？就重复过去当行的文，发是重复啦。不过呢，伊是真珍贵的物件，所以伊都爱个重复。就亲像我逐天伫咧讲话啊，啊，定定都是重复再讲一遍。那这就是重複。那重复用这个基文文的法啦，无讲再来吼，那这就是稀有啦，因为时间真稀有，要下当呢，拄好伫这个时间里，要讲话啊，爱调时，爱调人吼，因人因时因地啊，所以初上。时稀有吼，爱把握这个时间，好的法搁再重复，这个事情呢真稀有。那佛名稀有，但伫释迦牟尼佛的法中啊，文殊菩萨搁再重复过去呢，无量劫以前呢，日月定明佛啊。这嘛是足稀有的代志呀，吼！那佛佛道同，那佛的名呢，重新解释呢，有伊的意义，真正嘛是稀有啊。再来就是法稀有，法佛道呢，一本法呀，保护着呢，已经是四十多年了，终于开始呢。第一念的觉悟，迄当阵心灵的境界啊，
都一直要甲大家人分享。真正天地宇宙万物的真理啦，人生呢来去啦，来啊去啊，因缘果报的法啦，等等呢，都一直要甲大家人分享。但是呢，时机唔对，现在呢，经过四十多年后啦，佛陀将伊的本怀特别呈现出来，所以呢，是法喜有吼。那再来就是利益喜有啊，这个法呢，就是会当利益众生，在众生啊，已经呢四十多年随佛啦。文化啦，那就是从阿哈嘛日方顶啊，日不济吼，那回归到现在呢，就是华严法华的境界，这个五时具足啦，法才会当呈现出来吼，这呢是法利益众生喜有，各位合佛啊。真正爱将内心真彻底去了解呢，这法的脆法脆，定来甲大家讲《无量义经》，咱爱真用心，因为《法华经》真长啊。其实呢，伊是伫咧解说呢《无量义经》的道理，《无量义经》呢，那就是《法华经》啦。一精粹，所以为什么要讲《法华经》还是呢？爱国地恢复倒转去的《无量义经》呢？因为《无量义经》是《法华经》内面的意涵，意涵着无量义啊，《无量义经》解说呢，就是的《法华经》，所以希望人人对这两本经啊。都爱用心去甲伊汇合起来，这呢则是有内涵甲外形吼，还请人人爱多用心啊。